哦，今天很高兴连到你啊！嗯，好的，祝好的，好你的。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越啊，来越好。谢了。祝你长命百岁，是啊，吧？你看吧，不是话给你来了吗？来是来了，但是我祝说的你今呀。年早日找到老婆。谢谢啊，谢谢嗯，大姐啊，非常感谢我们的上代姐姐送来的这个西西点灯啊。星星点灯，照亮我的家门，对不对？非常感谢我的星星点灯，照亮了我的家门，谢谢你啊！不是那个阿紫在直播间听不听得到，看不看得见我说话呀？阿紫也在我直播间，现在他一般听不懂，他是那个人，他一般听不懂我说话，肯定我说的四川话。他也在我直播间看我直播呢，他现在也在我直播间。他不知道他在看没有？他听得懂你说话，你说四川话。我说四川话，他听不懂。听得懂啊，听得懂。还听得懂啊？嗯，好的，那祝你生活愉快，越来越好。啊，好的。啊，冬天来了，要多穿点衣服。早日去找到去。什么？早日去找到去。你说啥子啊？我早日去把阿子找到。哦，阿子找到你要坐飞机来着。要得嘛，那就挂了哦。嗯，好，拜拜，拜拜，好。有时候开开玩笑挺好的，这样的，因为生活累了，就给自己一种快乐，这才是人生，知道吧？来，自己有合适的女儿了，连过来啊！我知道直播间都是叔叔阿姨。你们自己的女儿觉得，哎，跟我年龄差不多，觉得配得上我，对吧？连过来，我们交流一下，好不好？啊，连过来，我去连线，然后呢，就是举个冒劲儿啊，举个冒劲儿就直接跳过啊，不排队啊，直接连，人人皮啊，姐姐来了啊，连一下。喂 ，Hello， 你好，阿威。好久不见，姐姐。好久不见了哈，太喜欢你了。可惜我没女朋友，哎呀，太喜欢你了。你没有女儿吗？是啊。没事，下辈子嘛，下辈子。下辈子哈。下辈子你没有女儿。说。嗯，没事。我们两个认识多久了？啊？我们两个认识多久了？我啊，认识你有一年多了，都有。关注我一年多了是吧？啊，一年多了。我们两个连麦过几次啊？也都有一年多了。嗯。我们两个连麦过几次啊？你慢啊，找到合适的再考虑嘛。嗯。那你刚才那个人说阿紫不？啊？啊？没事，你说吧。啊？你说你的心里话。喂。啊，你说吧。我说啊，刚才你说找阿紫有什么不要找阿紫，阿紫不是现在在那个小东吗？在小东那里在那里上班吗？啊，是吧？你没看到啊？我们都看到他直播。啊，就是刚才那个姐姐，就是跟我建议一下啊，就是会出去不去，啊，还是我自己决定，对。那你觉得我找哈？你觉得我该去找谁呢？你呀，遇到你会有等待你个人，不该找谁哈。我现在太孤单，太寂寞了。我现在，太寂寞，慢慢来嘛，哎，慢慢来嘛，嗯，不要着急嘛，就想找个老婆。嗯，是，我知道你想找个老婆哈，嗯，慢慢来。不要着急，缘分的东西一下子哈碰见了。还有刚才那个什么江西那个大姐啊，说联系你，她女孩都有30多了，我也看过她的视频。嗯嗯，如果说你身边就是闺蜜家的女儿这些有适合我的话，我到时候给你介绍费。好，啊，好，介绍我们温州人很聪明哎，都会做生意的。嗯嗯，我给你两个 W 介绍费啊。不要大不留，不要你大不留，要不需要大不留，我不需要钱，不需要大不留，嗯，这是蜥蜴嘛，这是蜥蜴嘛，是啊，那也是，他是和你喜酒就行了啊。我们这边都有规矩的，就是介绍一个女朋友的话，介绍都要两个 W 的。这个到时候再说嘛，哈，再说哈，
那你要让他欣赏哦。好，行行，你不要，我告诉你，你找女朋友不要那么着急，不要随度。哎呀，你接上接上，刚才那个大姐一点都不精神，嬉皮笑脸的哈，人家仅仅喜欢你，这心里的话说出来都不一样的。他女朋友我们都看过他的视频，他可能有点激动啊，有点激动。是啊，他你不要找比你大个，不像比你同岁，比你小一点最好的了。你方便视频连麦吗，姐姐？视频连麦的话，就是我也认识一下你嘛，对吧？我现在是这里，改天吧，下次给你视频连麦吧，哈。就这一次。今天晚上我们都学的翠姐。不用现在，我们都穿了睡衣，都是乱七八糟的人。啊、不用，我们现在都穿了睡衣哈，准备休息了。乱七八糟的人都没有打理打理自己。老头露出来就可以了，老头露出来。不用不用，下次哈，下次有幸跟你连麦哈。下次是什么时候啊？下次。下次什么时候就什么时候，要什么时候有缘就什么时候，哎喂，我今天太喜欢你了，我可惜我没有女孩，有女朋友马上给你视频了，把女儿交给你了。你愿意把你，比如说你有女儿的话，你愿意把女儿？我肯定愿意。你不，我不在乎你的过去，我在乎你的未来哈，不在乎你的过去。你的过去是并不得意的哈，不是怎么样的，我们都也点点滴滴都看在眼里的，是啊，太实在了，我离过婚，你也不介意吗？不介意，我这个你这个不是说离不顺说离婚，叫法律上就是好像一对就是作为一个一点点恋情嘛，怎么这个你是一对短暂的婚姻？你看你从五月份开始哈，没五月一号说什么前男友前男友开始，到现在才十月一号，你完成一对婚姻的任务，你看都快了你，是吧？你上半年就是二月份、三月份和他认识，你看。你算算你是几个时间了，你好像你是就是坚持的，人家看了你好像是像剧本演戏一样，你看是啊，你不用着急，太实在了。其实你这对你和你儿妹这对爱情呢，你自己考虑没有那么周到，太稍微比较心里相信对方了哈，你有些东西是有些地方太实在了，就是有些东西你给自己考虑，你要考虑的，当时明明对方是这样子的，你要想想这个路呀，明明是直直的，你要想弯一点走一下哈，明明这条马路是直直的哈。你是个女儿，我是个儿子，然后让他们两个，你那叫啥？好吧，我们两个大亲家母，哎呀，可以吧？啊？可以吧？我当你的亲家母、不是，这怎么说啊？这就是把你的女儿嫁给我的儿子嘛，就是这个我们两个关系叫怎么说？没有，我没有那么年轻啊，我们把那个女儿嫁给你儿子，我们都我们都五十多了，五十多了。我上次不是和你连麦一次了吗？对。是啊，你这个人太好了，我太喜欢你了。是，我记得你的我记得上次你跟我连麦的人的名字叫人人平安，所以我是是你和是我这网名一直没给，只要你们的名字不改，我都认识的啊。人我不给的，我不会给的，这名字很好，我不给。是啊，你不要着急嘛，找女朋友找老婆是你遇到缘分了就下次哈合适的来了，是吧？不要着急，可以先把心静下来哈，就是说有些东西哈自动都会来的。你关注我一两年了，你觉得我人怎么样？好啊，你这个人最好的了，最棒的了，反正你每一句话都说到我们心里，比如说你以前的耳妹哈怎么样怎么样，哎呀，你说接下来怎么样啊？哎呀，你接下来你应该怎么去做，怎么去说？你说的话都对我们的心里都是对住的，我很喜欢，这个很喜欢你，是啊，你说话也很好听，你长得阳光帅气，我说吧，我这个人心一点急，说话也很急的，这句没说完，下句讲出来了，慢慢说，慢慢说，没事，是。
太喜欢你了哈，慢慢来，不要找阿紫，不是说不要找阿紫，你也可能也不喜欢阿紫。阿紫现在不是在那个小东那里，以前的那个一中哈，你看现在那些能经常把那个视频发出来，那个一中和那个阿紫嘛哈，搂搂抱抱在那里，还有那个小东嘛，小东不是刚刚离婚了吗？和那个雪儿，是吧？他现在。不，你不是不怕没有老婆没有女朋友，你那个阿紫也是大梁山的，不是农村人吗哈？那个二妹，那二妹比阿紫强多嘞。嗯，可以可以。是啊，阿紫也是大梁山人啊，也是农村啊，我干嘛又要找一个的二妹那边差不多哈？我下次找是吧？下次找就找个富婆，我要找个富婆。不是说富婆，是富婆没用的，是吧？就人善良，你们三观合就可以了。嗯，现在哪个人都有钱花，有衣服穿，有饭吃，是吧？可以，可以。是吧？好的。我看你今天做了去卖菜呀，做了膳食都很好的，我们都看到了。嗯。今天吗？啊，我看到了，看到了。看到我直播了吗？看到，看到。你每一天直播，我们都有关注。嗯。我也没什么，没什么事，反正。平时粉丝们也挺支持我的，然后我平时呢也比较事情比较多，然后也没有来得及去那个啥，然后今天我刚好就是抽点时间。那你把那个小五哥叫回来吗？你小五哥到底安徽有什么事啊？还有他的梦想，我不管他。我们俩兄弟是就是各有各的想法，我也支持他的，他在外面奋斗也好，或者学习一点东西也好，就是也是他选择的路。不能去阻挡，是他愿意回来就回来，他不愿意回来就没。是他也这么大了哈，白金，他也老小不大了，所以呢，就是我也不勉强他。是个，慢慢来哈，我下去先了，有事了哈。好的，拜拜，祝你一路长虹，一路平安。好的，好的，你。我好，我来洗洗。你怪了，拜拜。你怪了。这姐姐很实在啊，我跟她连过一次啊，她关注我一年多了。其实很多粉丝我平时只有你们关注着我，只有你们听我说话，我都没有来得及听你们说话，所以有时候咱们给粉丝们连连麦是挺好的，我也可以听到你们的说话，知道吧？你们声音是什么样的，或者人品是怎么样的，我听你们说两句话我就听得出来的。我这个人虽然人年龄不大，但是我经历的事情也不少，知道吧？这样非常感谢啊，大家来家人们连麦的咱们连上来啊。一方面呢就是咱们还是得要就是以找老婆为主啊，你们也知道阿伟是想找一个老婆了，看得出来了吧，应该看我的眼神就看得出来了嘛，是不是？看我的眼神就看得出来我想找个老婆了，对不对？因为有时候想找个老婆就是一瞬间，就是赌一口气就找老婆了，知道吗？不然的话其实男人嘛，多几年少几年都无所谓的，男人40岁结婚都来得及，50岁结婚都来得及，只不过就是那个卡壳，知道吧？打一把正能量来。我不喜欢富婆了啊，真的不喜欢富婆了，说实话。以前年轻气少的时候喜欢富婆，现在我觉得很多东西啊，靠人人跑，靠山山倒，靠自己才是最可靠的。所以我哪怕一无所有，我也有从头再来的勇气。真的不喜欢富婆，这个年头没有什么富不富婆的，知道吧？就这么一回事，谁都有年轻，谁都有青春，对吧？大不了就从头再来，对吧？我们配不上你出去找一个，我就是我跟二妹离婚了之后，现在我就想找一个就是各方面的啊合适的。为什么我要着急找呢？就是因为我心里还是过不了这个坎坷，我想找一个人来代替他的位置，这个位置是不能空的啊，对不
对不对？一位娃娃，一个阳光帅气的男孩，连一个老婆都没有的话，气质都没有了，对不对？虽然我是二婚，但是必须给我粘起来。来，想把自己女儿嫁给我的，粘麦来，粘起来。记得粘我的时候要自己的女儿适合我才粘啊，不要乱粘，浪费时间，好吧？对，觉得自己的女儿适合我就粘上来，好吧？对，咱们一个一个来，好吧？你好 ，Hello。你好 ，Hello， 哎，帅哥还是美女？肯定你干爹噻。哦，叔叔是吧？叔叔你好。叫干爹。干爹你好，干爹你好。开心吗？本来谁照顾干爹？开不开心啊，干爹？又离婚了啊？开心不？嗯，肯定开心啊。你把你那边的那个医院关一下吧，听不清。我说又离婚了啊。啊，我说你把你那个医院关一下。哦、小杜、嗯，关闭音乐。不是你让我叫你干爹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气质都没有了。你现在日子过得好哦。你让我叫你干爹，你这个不符合，真的不符合你的气质，真的。家人们，他是一个帅哥，然后他让我叫他干爹，你们觉得合适吗？真的是啊，他是一个年轻人，才二三十岁的年轻人，他让我叫他干爹，真的是，我还以为是个叔叔，我还叫他干爹。哎呀，气质都没有了，没有。来。张西干爹啊，你刚才不是让我叫你干爹吗？你给我刷个飞机再粘来，刷个飞机，不然你来我直播间气质都没有了。Hello， 马姐你好。喂长，晚上好。喂，晚上好。是，我今天看到你在那个超市场，怎么了？我好心。哎呦，你的性子真好，我怎么说呢？太好了，太善良了。青鸟，哪天你也来那里卖一下菜，然后我给你整几个红包啊，好不好？啊、哦，谢谢。你是哪里的呀？我跟你讲一个事情啦。嗯。我说，你说要找老婆，我跟你说，我是没有女儿，我一个外甥女，但明年好像。大学毕业了，好像说要找工作。我上次我就跟我外甥女说了一声，我说你找工作可以啊，我就我一个主播他开公司了，我叫你要不要去去我那个主播那个公司上班。他说我那个外甥女说到我毕业再说吧，他说明年应该今年就毕业了吧，明年应该是今年毕业，明年就要实习了嘛啊、嗯、实习了，那我说你实习去哪里啊，我就找个公司上班算了，他跟我讲，然后我说跟我那外甥女就是你那个公司来上班，他说好吧，那我今年过年放假了我就过来看一看吧，连一下门看一下，怎么样？说，你的外孙女长得漂不漂亮？那没有话说了，那也挺漂亮的，1.6米，只有106斤吧，好像是。你觉得她配不配得上我吗？我说我，你气质那么好。就怕配不上你呀、啊！你条件那么好，我那是农村的。咱们不谈条件，咱们只谈这个颜值啊、哦，就是这个形象，他配不配得上我？反正人还是可以了，人就是说
有时候就那个五官啊，那个身高啊，那个还是可以了，一米六几。鼻子高不高，眼睛大不大，身材挖不挖腮，还可以了。那就是说他们回来的话，你们。